重新打胶。嗯。单独留的那个线是哪一根啊？那绑在这里一起。绑在旁边那根是吧？这根。这一根。哦。到时候直接把夹带剪开，然后从这里扯过来，在这里一接就可以了。哦。好的。哎呦呦呦！接着，帮我搬一下来。啊？接着帮我搬一下。好。搬哪里啊？搬哪里去啊？嘿。现在开始装门了。路上还得重新注油漆。现在在开动。看看我的冰箱。这是你的冰箱是吧？让你给我亲自给你拆是吧？那不亲自拆。赶紧给他搞整个冰箱，他散热器的，还有空间。你嘛，等我一个星期。啊？那我还等你一个星期？不等你。我看到他视频，他那是画家那个嘛。哎，我们看那个，这个冰箱多大？180升。嗯。进去看好啊，不然我干脆也推了冰箱给省电。这门没做，往这边开嘛。对。这就对了嘛，冰箱可以。我先把它上去。哦，它压缩机是在这上面的。嗯。180升看上去也不大。哎呀。它主要深，宽的还好，宽的不宽。这样。里面应该没东西的。这冰箱已经装上了，但它这个冰箱是170升的，冷藏室只有这么大，冷冻室倒还是蛮大。冷冻室有1、2、3、4格，但是我感觉还是有点小。现在没办法了，只能这样子了。天窗，它这些装好以后，晚上要开去做油漆，因为有些地方补过的，做完油漆明天就来收尾了。现在5点多钟了，我也准备回去了。买的一套工具也到了，拆一下。来个风炮枪，电池，
还可以吧。还行。这是一些套筒啊，上螺丝用的。因为我那个后备箱包括备胎上牌的时候都要下掉，所以说都必须这个。这个怎么上上去的？充电器有，一些其他的配件。再看一下这个，这就是大的套筒。哦，它的套筒里面还有一个这种插销的。东西搞这么麻烦呢？他要先把这个销垫装上，再插插销。就这样。还行吧。现在它冰箱已经到了，空调装好了，晚上还要开过去做油漆，因为之前那个洞开错的那个地方要做油漆，包括之前装那个湿度监控，当时那个摄像头装高了，没有考虑到那个遮阳棚的问题，也要重新去做油漆。做完油漆以后，明天大概把一些收尾的东西做完，明天如果做得快的话，明天就可以走。做得慢的话，就是后天吧。